你准备好啊？啊，无你先去啊。今仔第一天去化学实验室，袂当让老师等嘞。无要紧啦，无啥这点时间啦。哎，英杰啦，嗯，啊，你怎啊喊面哦？发甲真大声讲啊！未生嘛无要紧，未生嘛无要紧，啊是啥物未生啊？我安尼讲，是啊，你发甲这大声哦，我听甲真清楚啦。啊，条女朋友骨盆受伤啦，以后还有生可能较困难。骨盆受伤哦，对生囡仔是较有影响啦。也毋过，即摆医术遮尔进步，我相信。会当解决这个问题啦。啊，生囡仔吼，本来都是一个风险啊。唉，卖参像生到我这班呢，拖磨的敢那是爸母尔啦。哦，你看你过来啊，卖阁讲遐尼细节话好不好？我相信每一个人来到这个世上，都有伊的理由，都有伊的意义啦。是是是，赵医生驾驶了是。好了，时间差不多，走。好了，行了，行。成哥，是安尼啦。啊，顶天吼，我摕阮后生赵英杰的名簿来核婚的时阵，你有建议讲爱家己找一个甲伊同款是相家，而且阁是双港以后出世的查某囡仔，对无？是安尼讲无唔对啦。啊，我是听讲贾敏芳伊阿哪有摕伊的名簿来遮批过，唔知影敢袂使摕伊的名簿，甲阮英杰来下看卖。贾敏芳，客户先生伊查某囝。敢那有诶款，我找看卖咧。哦，有啦有啦。这个贾敏芳十一月初出世的，伊的名家虽然有较公强，也毋过真敖低盲仔呢。这若要下婚哦，适合三月、六月、十二月的人。哎呀，十二月上好。十二月啊。恁后生赵英杰，伊个即名家受较弱寡，一生碌碌，也毋过咧。因两个若是配做伙哦，哎呦，料想袂到的富贵，子孙满堂啊！安尼哦，子孙满堂哦。因两个命盘合作伙哦，根本就是绝配嘛！哎呦，我这世人吼，共算命算遐济哦，真少看到亲像因安尼这么四配的人啦。点灯啊火都无得找哦，亲像这款的姻缘哦，你一定要好好啊把握啦。仁哥既然讲因是绝配，我了解了啦。成哥，麻烦你啊！贪财贪财，安尼我先来啊。先生，你顺行。喂，客户早餐桌你好。啥？你讲伊去和我甲英杰的八字啊？刷落的代志会如你所愿去进行。成哥，安尼我好好感谢你呢。别，这件代志我替你完成了后，咱就无相欠啊。
即摆咧上课，你叫我出来有啥物代志啊？考啥？看你做啥物好代志。你拢知影？那毋是敏宏阿来甲我讲，你是要捂我甲定死啊？我甲敏宏无安怎啦？迄天阮是有啉酒无唔对，酒醉啊。啊，不过我绝对无对伊安怎啦。你若无甲伊安怎，人伊好好一个查某囡仔，敢会起家己的名声来讲酸笑？佮再讲啦，人因爸母安那是咱地方上有头有面的人呢，即个代志若是传出去，我甲恁道上是袂安那去面对人遐滴滴嘟嘟啊！你老实甲讲，你是有对人安怎无啦？我无对伊安怎啦，迄误会啦，若是真正有缘，我会去回死你啦。回失礼是一定爱讲回失礼啊啦！我看哦，唔来爱去回失礼啦，爱去讲提亲啦。提什么亲啦？我甲明宏只是好朋友尔，哪有可能做人阿母啊？我嘛讲过啊，除了明珠啊，你哪讲黑呀明珠？你即马只是一个白姓家人的家母尔哦，你硬要娶伊，你是要安怎娶去？你才甘愿是无？家长，你哪会知影？爱一个人，不是会当生袂当生的问题啦。若是真正袂当生，咪当领养啊！我去美国的时阵，看到真侪基督教徒嘛是安尼领养囡仔。咱不是阿东啊！你咪甲我讲这啊！明知影伊袂生吼，你讲硬要娶伊，你是头壳歹去是无啦？哎，我咪甲你讲啊啦，快点哦！你礼拜回来一撮，再看你多少参详，我到底是咩事啊？牵牵小手的面容，该好好牵你的手，不舍让你孤单寂寞。我只想深深。